欢迎收看《突发奇想》，我是安又琪，也请记得扫描右下方的 QR Code 上 YouTube 来订阅《突发奇想》。高雄市长韩国瑜昨天接受媒体专访的时候，首度松口表态，说愿意接受国民党征召来参选总统，而且还说如果他选上总统的话呢，就留在高雄办公扎营高雄，还说行政院不用搬哦，总统一个人留在高雄办公就可以了。想请问韩市长，如果用常理来判断，这样真的行得通吗？更不要说韩市长在接受专访之前还自己爆料，说美国的漫威公司要把他的成功故事画成漫画，结果有网友呢就真的去问了这家公司，没有想到漫威公司的回应是根本完全不知情。而面对这个韩市长可以这样信口开河，真的没有任何诚信问题吗？今天在高雄市议会，居然还有国民党的议员给了韩国瑜101分的高分，甚至呢这一位议员呢还要全场的局处首长站起来帮韩市长鼓掌啊。那韩市长当然笑得很开心啊，可是讽刺的是呢，在座呢却有一些官员的表情僵硬，非常的尴尬哦。当然，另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就是中美贸易大战哦。中国在周一的时候决定采取反击哦，对美国他们要寄出报复性的关税。而消息传出之后呢，果然让美国股市遭到血洗哦。道琼工业指数呢是狂泻了超过600点。只是呢，两强相争都不在乎两败俱伤的情况之下，台湾在这个当中也会受到波及吗？还是可以找到出路，另外去赚一笔灾难财呢？好，先为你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欢迎资深媒体人丁学伟，各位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许胜梅，大家好。民进党立委刘兆豪，主持人大家好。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戴喜清，大家好。财经专家蔡明章，大家好。资深政治记者王时琪，大家好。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哦。韩国瑜呢，昨天接连接受了两家媒体的这个专访啊，而且呢，首度松口表示，原来他是愿意接受国民党征召的。那为什么早不说，偏偏要在这个时间点说呢？我们来看一下哦，昨天呢，他的这个专访的这个内容哦，首先呢，他选在蓝营的中常会之前呢，上了专访，而且还宣示说他愿意接受党的征召，而且如果我选上总统，我就在高雄上班，我不会离开高雄的。总统在哪，国家权力中枢就在哪。可是迁都是大事，总统府不要搬啊，总统一个人动就好，我有可能吗？还说行政院呢，只要对立法院负责，所以就在台北上班就好啦，就可以达到南北的平衡哦。啊，到底是有没有这么简单了啊？可是呢，你看高雄市的新闻局长王浅秀呢，马上就出来讲，他说韩市长呢说选上之后在高雄扎营的意思是平衡南北，不是要搬总统府或者是迁都哦。可是我们来看各方的反应哦，这个蔡总统说呢，韩市长现在最重要的是可能是在议会答询的时候能充分回答议员的问题吧。好，那这个赖清德则说高雄上班根本就假议题，因为韩国瑜不会赢我啊。那苏贞昌则讲说呢，韩国瑜的想法呢真的是外行，总统不是说在哪里办公就可以在哪里办公的，哎，你还要带整个行政团队啊。而且呢，王金平哦，自家人都说真不知道韩国瑜是怎么想的，这个行不通哦。那倒是台南市长黄伟哲呢，他是唯一比较肯定的吧。他说如果能够在高雄办公，对南部发展呢是一件好事哦。韩国瑜的主张对南部人有相当的吸引力，是这样吗？好，我们是先来听听韩国瑜专访时候怎么说。高雄市民心里面非常的忧虑，甚至无法接受市长跑了。我就接着这个话告诉新闻界说，其实高雄市民这个忧虑是多余的。假设是我韩国瑜，假设我选上总统，我在高雄上班，没有离开高雄。假设是别人当总统，也愿意来高雄上班，那这样双手掌制，南北平衡的目标就不是口号而已。这是个假议题啦，不会发生。因为明年的总统大选，韩国瑜不可能赢得了我。感觉上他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可能还是在议会答询的时候能够充分的回答这些议员的问题。哎，学伟你怎么看哦？突然这个时候说我愿意接受党的征召，然后又抛出了一个如果我选上的话就在高雄上班，你怎么看韩国瑜的说法？他现在这个双口说他愿意接受党的征召，也是跟最近他的民调有关系的哈。哦，你有没有发现他的民调最近调得很凶嘛？对。而且说实在话，他的网络的好正面声量跟负面声量，你看黄金交叉啦，所以他在挤呀，对不对？虽然他声量维持是高点的话，可是你要先推出一些新的议题出来，啊，否则每天电视播的都是你在市议会里面被人家这样修理的话。哎，公顾来人看了蛮闲的嘛，刚刚公立接的钱要一起炒包，所以他赶快说你跟干脆征召我好了，不过我觉得说哦，对啊，他愿意征召，我说实在，你早就应该讲了，怎么会等到现在才讲？对啊，啊，你那那扭扭捏捏下去的话，说实在话，很多真韩粉都跑掉，现在跑掉的叫假韩粉了哈，对不对？啊，真韩粉到时候都开始就跑掉了，我没有骗你啊，说实在，而且我说实在话，哎，你今天抛出来说你要在高雄上班，这个议题是好议题呢。
对，我就跟你讲哦，真正是，哎、欸，那干那一个好好叫啊，跋到用要输去啊呢。而且那个王浅秋，你出来那么拉什么什么什么扎营什么东西？扎营是韩国瑜讲的啦，说要在高雄扎营。对啦，那个就不用出来再解释了嘛、嗯。我说实在，今天韩国瑜哦，你要大大方方的讲，对不对？我选上总统之后，我就迁都。我没有骗你，对，为什么迁都不行？我讲难听一点呢、啊，台北以后变成金融经济中心嘛，哦，高雄变成政治中心嘛。你当时选高雄市长的时候，不是说叫大家不要北漂吗？大家都回来吗？对，你迁都，很多人就跟着你回来了啦。哦，对对，而且迁都有什么好处？哎，迁都这是当时民进党他一直要求的，他提出来的一些意见，你知道吗？一七年这个局赖提过了。对啊，你看你现在迁都的话，你到高雄，现在北高都是一日生活圈啊。对对、嗯，我高铁出来之后，是不是北高就可以这样？高铁一个多小时就到了、哦。你觉得这也行得通哦、欸？所以这个总统一个人动就好了，是这样吗？不是啦，总统不能够一个人动啦。你总统一个人叮当，我讲真正，你总统伫徛伫高雄是放假呀，对不对？哦，对不对？你家己一个人底下能够发挥什么效力呢？所以我才讲说，你这个议题你就干脆迁都嘛，对不对？哦，你迁都之后，我跟你讲，民进党大家嘴拢扁扁扁。哦，你现在出来骂迁都不行的话，那你当初为什么要说要支持迁都？而且我说实在，你迁都的话，哎，你可以造成台湾的一些内需需求啊。嗯，台湾现在不是要刺激经济，要内需，要清，要那个吗？哎，你迁都，说实在话，你过去之后，你把台北那个总督府留在那边，说这是以前那个殖民的那个象征，你点了多少你本人去也出来，对，办公嘿，真正嘛就拍孔啊，你就趁这个机会改过去嘛。而且说实在，你迁到高雄之后，你可以缓和南北对立啊。对不对？疫情点了，不是说我们的整个的台湾的发展失衡吗？南北失衡吗？对对，那我现在就把整个迁都过去，而且台北市说实在话，台北新北这个双北市哈，拥挤度已经超过了所有的大都会，全世界大都会里面数一数二。对，所以你今天是不是把那个首都迁到高雄之后，嗯哼，哎，你可以疏解很多问题嘛，对不对？对，而且你可以分散一些国家安全的风险呐。嗯哼，啊，你今麦就直接台北市尔，对不对？哦，我那个导弹一千多颗。我中共如果真的要攻击你呢，我只要对着台北市打，又省钱又省力。你现在把它分到高雄去的时候，哎、欸，你还两边怕呢，对不对？嗯、所以就跟你讲说，你今天干脆就讲迁都了，不要扎营了，扎什么营？你一个人去那边，说实话，你的安全、国安局、国安会这些人不用跟着你走嘛，对不对？嗯。按、啊、你说，你要行政，虽然现在很方便，的电脑打一打都可以，可是问题是，你就干脆你就讲迁都嘛。所以你如果当作说这是韩国瑜选总统的一个起手式的话，在我看来是不够香辣刺激的，对不对？就跟你的个性维持的一样嘛，每次都躲躲藏藏、扭扭捏捏，对不对？下面我一个人去高雄上班，就所有行政院留在这边，啊，那不是又是扭扭捏捏吗？那姑爷弄个迁去高雄，不是一次就结束了吗？我说实在话，真的迁都这个问题哈，讲实在话，哎，韩国啊、印尼啊都有先例可循的，马来西亚也有嘛，对不对？所以你有什么问题？干脆大方讲出来，你有没有发现？你看蔡总统、赖清德、苏贞昌，对，全部他们的回答就是，你说你去高雄上班被赖清德讲说是假议题，对不对？啊，你那迁都是不是假议题？就不是的嘛，对不对？啊，你那个差别在这哦。对啊，那蔡英文说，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你在议会答询，你要去回答议员的问题。我咧讲，你今日讲迁都，伊嘛是这样回答你。啊，你现在讲说在高雄上班也是这样回答你，那有差吗？对不对？啊，你看苏贞昌院长他也讲说，哎，总统不是在哪里就可以办公了，还要带行政团队呢。都说他是外行，所以你看你讲出来，让人家觉得你是外行，你讲迁都就变内行了啦，对不对？所以就跟你讲说，哦，这个韩国瑜到现在目前选举，我讲实在话，韩国瑜现在哦有一个转机点。什么转机点？就是说实话，他的民意支持度虽然往下掉，对不对？可是你会发现呢，你现在可以趁这个机会重整你的军容嘛。韩国你不会选举，我说实在，今年的选举哦，我看到目前为止哦，没有一个让我很幸福的。说你就搞选举，也就搞一路诶。说实在话，你每天人家讲拢对赌，你知道？人家讲什么就跟着讲什么，跟着讲什么。现在像郭台铭一出来之后，一直开始讲什么美中台贸易什么，讲一大堆。说实在话，台湾现在很多内政的问题，有谁在谈论？对对，你废死反废死，你要不要讲司法改革？你要不要讲反酒驾？要不要讲？对，这很没有人提到这些东西嘛。现在焦点都在高雄市议会啊。啊，高雄市议会无要紧啦，你韩国瑜，你这技能，你已经跳出来讲我要选啦，对不对？较大方咧啦。真正我讲真正，伊自头到尾最大的败笔就是安尼，敢若
归在那边、啊、要不要要不要，人家你摇贵给谁的力量。对，所以我说实在，你今天趁这个机会跳出来之后，对不对？你就开始把高雄市政弄好之后，你也更一方面告诉人家说，我要让高雄荣耀，让台湾荣耀。对对，我就是接下来就是选总统，就是这样。蔡总你怎么看啊？韩国瑜当然他讲说呢，如果我选上总统的话，我就留在高雄，我一个人办公就可以了，因为他怕人家讲他落跑市长嘛。可是他这样讲的话就可以过关吗？而且总统可以一个人留在高雄就好了，你怎么看他的说法？好，这个当然我可以体谅哈，这个韩国瑜呢是万一代表了这个国民党来参选这个总统的时候呢，避免至少应该超过一半的高雄市民的话呢，就有抱怨嘛，绕跑市长会不会向外扩散？哎，去年哈这个韩流是向外扩散，对啊，但是呢，对他没有信心，会不会也未来开始扩散在南部？所以我就在高雄上班，我觉得这个情感的这个安慰我可以理解啊，但是我个人是一个中间还有经济的选民，总统在高雄上班，好，我们来帮他算盘打一打，搭空军一号在紧急的时刻来到了台北，半个小时，高铁一个至少一个半小时。这个交通的时间，我就举例子，蔡总统在上个礼拜五，因为川普不是开征了2000亿美元中国的关税吗？对，他立刻召开国安会议。对。哎，当然你也可以说，哎，我前一天呢、啊、准备好，我隔一天早上来。哎，你有办法先预测吗？预测那个马上啊，那个每天都在变化的啦。对啊。总统，虽然我们双手掌是。哎，也许行政院长可以在这个日常的施政对立法院负责，对，但是两岸外交国防总统说了算哦，对，行政院长啊不是来决定这个事情哦，我们大家投你是要决定这个事情哦，对，再过来，会探空军要多少钱？那个松子部啊，有四个到六个的那个士官，女性的士官，每天就要 stand by， 会探我估计啊百万跑不掉。哎，一瓶矿泉水，一碗卤肉饭啊！这个去年高雄市长的选举，就当总统一趟飞机要百万。对，我再过来，我们只要遇到重大的军事危机，比如台海危机，总统在哪个地方指挥？大直的横山指挥所。对，你知道横山指挥所是什么？是国军最高的指挥中心，地下的堡垒。对，好、哦，不断电的水电。哇，什么都有，可以承受20000吨的核爆，这个我们电影都看过了。紧急危难的时候，总统要躲出来什么最安全的地方指挥啊？对。那你在高雄怎么过来？啊，你也可以说、啊、我们高雄再盖一个类似的，那又要花很多钱了、啊，这没有道理嘛。所以我们把它理性的。哦、我们刚才讲说啊，这个、啊、感情的那一面我们可以理解，但是当了一个总统，你是负责整个国家的安全哦，对，你这每一条每一条的时间，你要第一时间反应哦，有交通的成本，有经济效益的成本，对，哎，把它算一算了以后，在哪里上班，哎，这个很清楚，所以你当你啊发言表态了以后呢？其实你想看看，类似我这样的一个中间或经济选民，想一想，好像啊，想法就不太一样了。我举一个例子，川普的老婆梅兰妮，对，川普那时候已经、啊、住进白宫了。梅兰妮说，因为他的小孩哈、哦、还在纽约念书，所以他必须待在这个纽约。哎，他不是总统本人哦，但是呢，光是纽约警察局。维安梅兰妮跟他儿子的这个维安的费用，你猜一天多少？440万台币一天，一天就440万台币。哦、那16万的美国人就联署说：“拜托啊，梅兰妮啊，你赶快搬到白宫。”16万的联署，不要再浪费钱了。对，那当然我们台湾可能成本不会那么高，但是那个意思就是一定会多一笔费用。啊，这个哈、哦，请啊，我们这个韩市长哈、哦，好好的思考。不过我觉得钱还是小事啦哈。当一个要选总统的人说哈，行政院都不用动了，我总统哈一个人爱在高雄办公哈，我就一个人可以留在高雄办公。
都没有想到其他，比方刚刚这个蔡总讲到，你身边可能有其他的这些行政团队随护的人都不用算在里面嘛，所以我要请教他这个圣美了哈，包括了他这一次突然讲说我愿意接受党的征召，你都没有想到，很多人之前都讲说你要跪给谁里啊，对不对？然后你现在告诉大家说，其实我早就想征召了，那不然为什么你他都藏不住，偏偏要在这个时间点讲，你怎么看？可是我认为呢，这是一个他一个计划当中要在这个时间点讲。那为什么我们也知道韩国瑜，当然刚刚各位都有提到，他最近包括在议会质询的这一波，让他在网络的负面声量的确比较高，这是第一个。他现在的状况的确腹背受敌，因为光是郭台铭宣布参选之后这一连串的动作，对他的确也有一些牵扯跟影响。他接受媒体的访问，然后讲到愿意接受党征召，我们大家都知道他就是会接受党征召，只是这个时间点他讲的比较白，对不对？你也不惊讶嘛，对不对？本来他这就是他的意思，但为什么他在愿意接受党征召，然后后面他丢出了那一大串的话啊，我要在选上之后我要在高雄上班，这个有两个层面。第一个就是他丢出这个议题，他真正的的确是要去修补他现在跟高雄市民之间那种割裂的关系。他接受媒体的访问，然后讲到愿意接受党征召，我们大家都知道他就是会接受党征召，只是这个时间点他讲的比较白，对不对？你也不惊讶嘛，对不对？本来他这就是他的意思，但为什么他在愿意接受党征召，然后后面他丢出了那一大串的话啊，我要在选上之后我要在高雄上班，这个有两个层面。第一个就是他丢出这个议题，他真正的的确是要去修补他现在跟高雄市民之间那种割裂的关系。对，因为各位都知道他去年的当选是一种情感上的诉求嘛，要让高雄发大财，而且他一到高雄就说这个地方又老又穷，好，但是因为所有东西都还没有推动的时候你要离开高雄，所以我们说过了，高雄市民有一种内心受伤的感觉，所以当他很明白的讲我要接受党的征召的这个同时，你一定要去顾及了当初你跟高雄市民之间的承诺，所以他就讲说你们不要害怕，好，我会在高雄上班，好，这样让我们南部人有一种荣耀感。所以我看他这件事情，我觉得大家都好认真去讨论说要不要迁都啊这些话题啊。可是我认为他抛出来80%，他也的确没有去细细的去规划，很缜密的规划说将来如果我选上总统，所以我要在高雄，到底是在高雄住宿或者是迁都，我认为他都还没有去考虑这个问题。他先丢出来的意思的确就是要为这个事情解套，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我认为他不会在这时间点说要迁都。刚刚其实蔡总也提到，那像我这种比较小资的这种庶民经济，我会觉得开玩笑迁都，你大家要想这光台北到高雄，然后要在高雄哪里上班？是凤山行政中心吗？不可能嘛！他说旁边就有一个这个总统办公室啊。你迁都跟他一个人去是两件事。我先讲迁都，这也不是他要的，不是他不要迁都，因为韩国瑜他有一个风格，就是他不会，就是他画这个饼的时候不会要求要花大钱。各位，迁都是不是非常，因为这个议题之前讨论过了，你一整个行政中心光刚刚讲这整个搬过来，你这个行政中心要放在哪里，然后台北原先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浪费了，这当中我们台湾人民要再出多少的公帑啊，拜托不要好不好。我个人认为啦，台北市光一个那个蛋放在那里到现在也没解决，养那个蛋也要花很多钱呢。我的意思是说，我觉得对很多的民众来说不要花这个公帑的情况之下，但是我相信他讲那个扎营的意思，各位，他去年不是也讲了很多有关高雄的梦想，包括这个摩天轮啊，包括很多很多他的想法，当然你们也会说到现在好像也还没推动，可是当时他讲出来的时候，哎呀，高雄要推动爱情摩天轮的时候，还是有很多民众会着了这个道，着了这个道，意思说他觉得这个东西可行啊，为什么你认为不可行呢？我觉得不错啊，就爱情摩天轮啊，所以他今天的说法是给高雄市民一个交代，说将来我认为比较接近他的想法是
一旦我韩国瑜当了总统，我不会要我其他的人到高雄去，我只要一个礼拜七天，我两天睡在高雄凤山中心的南办就好了。因为总统府南部办公所谓的所谓办公室嘛，哈，是去年的时候十二月左右就开始停止了，是因为韩国瑜要用凤山行政中心嘛，也就是说他之前就有个南办，所以今天不是总统府还打脸韩国瑜说南办现在哪有什么南办，都是因为你，所以我们都已经终止了，是不是？那韩国瑜今天有讲，他还把他改成海洋局了，没有错，没有错，他自己都改了，没有错。所以呢，有关于是不是整个行政中心要把它调整过去这件事情，我们大家都讨论过。那他的想法，我认为啦，能不能实施或能不能实现呢？那是另外一个要讨论的部分。他现在，你也可以说，他又给大家一个梦想了，他又想要透过这个梦想，为他现在的困局去做一个解套，我认为是这样子。所以90%，他就是丢出这个议题让大家讨论而已啦。实情你怎么看？哈，当然这个苏院长很多人讲说，因为你民进党，你一定骂他是外行啊。可是蓝营自己的学者杜子成就讲说，你以为这是在玩家家酒吗？为了你一个人想在哪里办公，你以为其他的人都敢不跟着你去吗？那你有想到这些人也许还有家累，那个都是浩大的这个工程啊，而且。对你总统来讲，你想在哪办公就在哪办公，怎么样？全部的人都要为你一个人而活吗？杜子成的意思是这样啊，你怎么看这个说法？其实不只是杜子成啊，就包括有一些蓝营的，我今天碰到的这些明代，他们也都摸摸鼻子，不知道该怎么样帮韩国瑜辩护。因为等一下我们就来问你旁边那一位，对，我也很想知道青青是怎么看的，因为看起来韩国瑜的确是想到什么就随便说。高兴说什么就说什么，他其实没有想法，没有经过一个深思熟虑。那我觉得这个完全符合韩国瑜一贯的习惯，反正我就先讲了嘛，我先丢了再说了。对，我先丢了再说了。然后这个到底他对于总统这个职务的职权是什么，他对于这个位置的认知是什么，其实这些事情通通不在他的考虑之列。他讲这个话的意思只是要安抚我们高雄市民，乖乖啦，秀秀啦，我永远跟你们在一起，不要太难过啦，哈。他只是这个用意，就是安抚，因为他知道高雄市民有比较高的比例，过半的比例不认为他在这个时刻应该在大家都还没有发大财的状况底下，然后就离开高雄跑先北漂去选总统。那这件事情我觉得他认为会有伤害，所以他必须先对高雄市民做一个安抚。那可是他又想选总统怎么办呢？因为看起来这个他的民调的确是下滑的，郭台铭的动作非常的多，万一他没有在初选当中获胜，他怎么代表国民党选总统？所以这件事情对他来说是会是有政治危机的，所以他必须要先处理高雄的选民。总统这个职务其实不只是说，哎，我总统在这，你外宾来是飞机转个弯飞高雄，我见见就 OK， 不是这样的。总统很忙，总统他要每天跟他的幕僚要开会，要讨论，他必须要跟国安会掌握最新的情资，国际上面的动态，他必须要跟行政团队面对面的沟通。如果今天他今天跟院长这个面见院长沟通政策，院长能不能够一个人通晓18般武艺通通会？没有办法，所以院长也会带着相关部会的首长以及幕僚们一起跟总统面对面沟通。所以总统很忙，还有很多会要开。这件事情一旦总统今天在高雄，所以所有的行政团队或者是国安团队或者是幕僚团队，你可能一天好几个班次要不断的、不断的、不断的南北奔波，跑到高雄。他说：“你们留在台北就好啦。”可是他必须跟总统开，因为总统要掌握全部的情资状况，包括了国家对内的内政的政策，他总要知道方向吧？他不可能说：“好啦，我就只管外交国防，哎，院长你全都自己你管哦，你处理。”不可能嘛？对，因为真正拥有选票民意基础的是总统嘛，所以总统不可能说通通都不管。对，刚刚这个财经专家已经讲了，如果今天有一个什么紧急状况需要到横山指挥所立即做应变，
危害国家安全的事情，你怎么敢？你怎么敢嘛？对，你可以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到达恒山指挥所，然后进行这个危机上面的处理吗？这些都是现实操作上的困难。川普那么狂，他能说我不要在白宫办公，就搬回纽约去吗？对，如果这招可行，如果说啊，因为总统在高雄，所以呢，我就可以平衡掉南北的差异，我就可以平衡掉你们北部精英的这种眼光的话，问题有这么好解决吗？不可能，因为总统就算你在高雄好了，高雄还是必须有一个市长嘛。高雄人有市长，所以你要调整那个南北的差距，你要拉高南部的执政，你也要透过高雄市长，而不是总统。因为我人在高雄，所以我就直接指挥高雄说：“那条马路给我补一下哦，那个高雄现在缺一个什么，你赶快去给我盖。”不是，总统有总统的职权，你管不到高雄市长啦，所以他没有办法说，因为你在高雄，所以就调整整个。高雄的这个，你选上总统，然后在高雄办公，就表示你不是落跑市长吗？对，我觉得真的是有一些想要糊弄人，糊弄那些搞不清楚状况的人，所以他可能讲这些话，认为说反正我也安抚了高雄的市民，然后支持他的人仍然会，你看他真的没有抛下我们，我觉得巩固他原本支持他信仰他的那一些人来说，或许有用。可是他对于中间的、对于理性思考这件事情的人，会更加深对他的负面印象。而且，习青，我们刚才讲到啊，当你讲这段话的时候，你在你这个心目中，一个总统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职位？你居然把他当成个人工作室在办呢？我一个人在高雄办公就好了。然后你也知道迁都是大事，所以呢，行政院都不要动，总统一个人动就好了。总统每天就坐高铁、坐飞机在那边飞来飞去、跑来跑去嘛，这个很恐怖哎。这样的人要选总统哎，那么国民党内到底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的？还有哦，今天韩国瑜把话讲得很白喽。我愿意接受党的征召哦，那我现在都已经讲话了，我现在民调最高哦，所以现在是怎么样？要你们国民党再为他量身定做吗？那吴敦义要怎么接招啊？其实从韩武典到吴韩慧，到韩国瑜这一次接受专访的一个表态，我想这次应该是算是最明确的，就是说，假如说党征召他，他的民调也最高，也顺利选上总统，然后才会有所谓的到高雄上班这件事情后续的衍生嘛。所以算是韩国瑜本人针对外界、针对他2020选总统这件事情最明确的表态的一次。那刚刚大家所提到，其实绝大部分来讲都言之成理啦。你说他是不是为了要安高雄人的心，告诉大家说，哦，我没有当一个绕跑市长，我就算选上总统，我还是在高雄上班。当然有一点这样的意思在里面。那大家今天也看到新闻，其实也有网友说，哎，他在四月份曾经给韩国瑜一个建议，哦，说为了不要当一个绕跑市长的骂名，所以建议他说，因为总统府之前有南部办公室，可以就近在这个地方上班。所以网络上的这个新闻还形容说，当韩国瑜接受专访说他要在高雄上班的时候，那个建议他的网友那个碗筷还掉了下来，说没想到他真的这么说。他们还说很感动，那个韩市长真的把他的意见给听进去了。哦，他是感动，我以为他吓到了，还真的。当然了，你说真的信了这样的一个诉求哈？高雄人受不受用？南部人受不受用？包括石奇也讲的。会不会是脑筋不清楚的人才会觉得他这样的讲法是有诉求力的？至少黄伟哲受用啊。民进党籍的台南市长黄伟哲说，如果能在高雄办公，对南部发展是一件好事情啊，韩的主张对南部有相当吸引力啊。那黄伟哲不。这样的一个诉求哈，高雄人受不受用？南部人受不受用？包括石奇也讲的。会不会是脑筋不清楚的人才会觉得他这样的讲法是有诉求力的？至少黄伟哲受用啊。民进党籍的台南市长黄伟哲说，如果能在高雄办公，对南部发展是一件好事情啊。韩的主张对南部有相当吸引力啊。那黄伟哲不，这个蔡英文跟这个赖清德比较像酸民啦。黄伟哲，我相信他不需要在这个事情上用这样的表述方法来亏韩国瑜。如果他真的想亏他的话，我觉得他真的是反而站在一个。台南市长站在一个南部民选首长的角度来看韩国瑜讲说他要去高雄上班这件事情，那这个先不论说他一个人上班有什么后遗症，或者刚刚我们蔡总讲的是不是有什么样经济上面的成本，
或是我们刚刚讲的迁都的问题、知识体大等等，这些韩国瑜的表述只是一个初步点到为止而已。但是如果像蔡英文说的，哎，你现在比较重要的是应该是高雄市议会的询答吧，或者是赖清德说这是假议题啊，因为你根本选不过我。他们两个讲的反而比较像是一般网络酸民的回应啊。那我也必须承认，总统当然不可能一个人在高雄上班。你不要讲说其他的总统府相关科室这些幕僚人员，你光是讲总统的维安，不要讲说总统的南部办公室现在是否存在。其实韩国瑜讲这些事情，除了向高雄人交心表态，告诉他们我永远跟你们在一起，至少在未来几年，即便我当选总统，我还是要留在高雄这件事情之外，更重要的是来凸显一个问题，就是大家记得，当时蔡英文到高雄，借由陈菊提供那个凤山旁边那个办公室，作为总统府的南部办公室，在106年2017年成立之后，据我们所知，蔡英文再也没去过。总统府在南部成立了一个办公室，可是蔡总统从成立那一天，大大大的找了陈菊，找了相关的民意代表，找了南部的相关的政务人员去了之后，那个办公室再也没有去过，再也没有使用过。所以时期有说，光在台北总统就多忙啦。所以这不是忙的问题，我的解读这不是忙的问题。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当蔡总统表示说，哎，我们的政见我做到了，我重视南部，所以我成立一个南部办公室。可是你成立之后，你从来没用过，你也从来没去过，那叫重视吗？那叫蚊子馆，那叫口惠而实不至。今天韩国瑜讲一个说，我去高雄上班被大家揶揄没有关系，可是我告诉你，我就待在高雄跟你在一起，我总比蔡英文弄一个南部办公室可是从来不去要来得更加具体。这是我个人的解读。当然我同意，第一个韩国瑜讲的不是要迁都，他讲得很清楚。第二个，他说一个人去办公，事实上不可能啊。你今天不管是说一个礼拜七天，你要分几天真的去高雄上班，其他几天到台北的总统府，至少有一个宣示效果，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国家双首长制哦，说实在话，他也讲了嘛，行政院不可能离开台北，因为你要对立法院常常有一些互动。那总统如果一个人到高雄去的话，第一个，国安人员、随护人员一定要跟着去。那他的整个维安的规格不能因此打折扣。第二个，总统府内的很多的幕僚跟相关科室的人员，他必须要常常跟总统有一些互动，或刚刚司仪讲的要开会等等，不然我们现在可以透过很多视讯或科技的协助来解决这些问题，但是终究跟能够常常碰面跟交换意见还是有不足的地方。所以我说韩国瑜有这个心很好，但实务上面一定有他的困难度。他表达他这样的心，我觉得这不是坏事情，但是实务上面我觉得他今天必须要强调一点，说他今天是高雄市的市长，未来有可能是中华民国的总统。他今天所讲的任何事情，其实早在去年选举我们就讲过了。当你是一个候选人，你可以是一个逐梦者，你可以海阔天空讲很多你的想法，即便未来没有兑现，你讲出你的理由、你的困难，或许民众或选民当初投票你的人还可以理解、还可以谅解。可是今天当你是一个执政者，你已经是一个行政首长，不管是高雄市长或未来可能的中华民国总统，你的任何逐梦，即便他可能贴近某些人的心理的需求，但是它的实务性还是非常重要。我最后再补充一点，大家刚刚提到很多国家安全的部分哦，比如说有紧急状况要到横山指挥所去做一些指挥调度的部分，大家试想一个状况哦，今天即便像蔡英文或历任总统都在台北总统府上班，会紧急状况到横山指挥所一定是突发的状况，比如说对岸突然突袭我们、攻击我们，那这种状况有两种情况，一种是事情有前兆，就已经一连串产生一些危机了，所以大家知道可能会发生什么状况；一种是他突袭你。那你想想看，如果对岸要突袭你，他一定让你措手不及嘛。那今天不管你总统平常在哪边上班，他一定选择让你最措手不及的状态。换言之，即便你平常在总统府上班，他真的要突袭你，他也可能挑你不在台北，在离岛或在中南部其他地方，让你很难回到横山指挥所的方向去做突袭。所以这个部分不是完全不能克服，但是我承认韩国瑜这样的一个诉求，对南部、对高雄的市民来讲，或许有一种疗慰的作用，但实务上面，有一天他如果真的当了总统，这个部分还是要非常审慎去做考虑。我最问你一点啦，因为他现在突然讲说，我愿意接受党的征召，已经有高雄市民很不满的说，韩国瑜是个大骗子，你怎么看？其实这个部分，从韩国瑜在12月25号就职高雄市长之后，而他在2020自从被摆入总统民调里面，一直不断的领先的情况之下，就已经有人有这样的质疑。那我觉得这个是他必须去承受的，这也是为什么我就讲韩国瑜一直在跟时间赛跑，他必须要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在高雄市拿出成绩来，让他不致成为一个绕跑市长的骂名。但是他一旦接受国民党的征召而去参与总统，这样的骂名一定随着他一直到
2020选完为止，他必须要证明自己，不是只是说我当选之后我在高雄上班这件事情来安慰高雄市民，证明他不是绕跑市长，而是我强调一件事情哦。事实上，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从去年12月的时候他就职高雄市长以来，其实重点不在于他有没有在高雄上班，不管当选总统或现在高雄市长，而是他已经成功翻转了过去重北轻南的印象。最近几天我看到大家都在讨论，对，现在最红的是高雄市议员，现在最红的是高雄市议会。反而台北市议会虽然因为我们现在不是在总质询阶段，所以有点被冷落掉了。从他就职高雄市长那天开始，台湾的媒体关注力全部集中在高雄市这件事情，他就成功翻转了过去台湾重北轻南的这样的一个社会氛围。光从这一点，我觉得他就为高雄加了很多分。我们等一下再请教这个赵好了哈，你怎么看韩国瑜说要留在高雄上班的这件事情？还有这个时候突然丢出来说他愿意接受党的征召了，那习青说他要自己承担，他为什么觉得这个时候讲这种话不会被骂哦？而且这样的这个表现呢，居然在高雄市议会今天还有议员送给韩国瑜101分，说韩国瑜超棒的。可是我们来看一下啦哦。然后呢，现在呢，韩国瑜现在打的算盘是什么？这两天很显然的，他已经让高雄市议会变成一个蓝绿对决的战场了哈。现在他不让这个市政成为重点，于是呢，我们可以看到他对高雄这个民进党这些议员呢，一一的做自我反击，包括所有的绿营的这个议员哈。你看高雄市议员林志宏昨天准备了27道这个考题要考韩国瑜，韩国瑜火大，他说我就算知道答案我也不会答，我通通都回你高雄发大财。而且呢，在蓝绿对决的时候呢，议长还跳出来呢帮韩国瑜护驾哦，他说啊，我不知道你在当什么议员，一点素质都没有，这是你们民进党的品质吗？哦，这个议长不是。欸、你不管怎么样，你也是议员之一吧？你应该要监督市长啊！现在是什么状况啊？而且呢，更离谱的是呢，今天呢，国民党的这个议员王义雄啊，还说啊，韩国瑜上任4个月，又给他打101分，而且呢，还叫议场内全部的局处首长通通给我全部起立，而且还要为这个韩市长来鼓掌啊！你看到韩市长哦，好开心哦。可是呢，里面其实有很多的这个局处首长呢，其实蛮僵，那个面部的表情其实是蛮僵、蛮尴尬的哦。而且王璐还酸说：“哈、哦，如果不知道的话，还以为是在看中国人大开会呢。”议长，请问这种质询就有水准吗？好，那我们可以看到韩国瑜最近的这些状况呢，是不是真的是因为民调出现了警讯呢、哦？按照苹果的这个最新的这个民调哈、哦，如果韩英对决的话呢，韩国瑜可以赢5%，大概42-37%。但是危机在哪里哦？因为一个月前韩国瑜还大赢蔡英文14%，在这份民调当中哈、哦。那如果韩赖对决的话呢，看起来韩国瑜表面上赢了0.4%，其实已经是跟赖清德打成了平手。那如果加入柯文哲的话呢，韩国瑜虽然都还是第一名哦，那柯文哲都是第三名。可是我们可以看到呢，跟这个蔡英文跟赖清德之间的这个差距呢，大概呢也只剩到5%到6%左右哈、哦。然后另外呢，这个民调中心呢，根据这个民调的趋势呢，就来评估说，相较于上一次呢，韩国瑜支持度确实明显的下滑了，而且支持度呢也首度跌破了50%。转折点在哪里呢？就是这个高雄市议员黄杰质询的时候呢，韩国瑜不断跳针高雄发大财，所以支持者开始对韩国瑜有了疑虑啊。但是呢，就算有疑虑哦、啊，今天呢，这个高雄市议员国民党籍的居然还要给韩国瑜101分，我们来看什么状况。市府的成效卓越，非一日之寒。敬请与会的曲处长、主委、前敌，请起立。啊，请起立。我们给市长啊一次的拍手鼓掌。好白痴哦！请起立，麻烦一下好吗？好啊，请坐。可不可以请你喊三声“高雄发大财”？我帮他喊了，我帮他喊了。高雄发大财。议长，这是我的时间，我可不可以？如果你议长讲话，是不是可以让我时间暂停一下，好不好？是不是？好，时间暂停了。好，议长，还高雄发大财了，高雄发大财了。高雄发大财了，你连点么数字都无。不是，议长，我时间可不可以暂停？议长，你现在是要拖我时间，让绕开啊？你议长，我是要给他绕开，这种简单的问题，议长，时间可不可以暂停？议长，叫我问你啊，我乃人众之间知道，你先听见，你再用的程度，时间要暂停。你们暂停要求，再多给我一分钟，刚刚是我一分钟的咨询时间。哎呀，我们的对话之间已经超过一分钟了。我没有你给，没你给，我决定的。赵好，其实说实在的啦，不管是议长许坤云或者是议员王义雄，你要挺这个自家的市长可以，可是用这种方式好吗？当然不好了。但我在刚回到
韩市长说讲，如果他当选总统的话，要在高雄市上班这件事情，引起大家很多的讨论了。我想韩省毕竟是韩省，他抛这个议题，大家可以讨论这么久。其实包括他之前提出的挖石油、毒马、摩天爱、爱情摩天轮，其实重点不是他可行不可行，或者是他根本会不会自己想不想做，都不是重点，而是他提出来的时候就引起大家的热烈讨论。我想就达到他的效果。其实大家就不能把它当成是单一事件来看了，其实他是仅仅扣住了他选举的时候说高雄又老又穷这件事情，然后诉诸情感，然后说政府长期以来这个南北不平衡，不重视高雄，诉诸情感，然后大家因为这样情感挑起这个就是动力要去投给他嘛。但这五个月来，坦白讲啊，我们就持平而论，他讲的政见目前为止至少都还没有，他主要政见是没有兑现的。对，但是他可能又要去选总统，所以当然他会面对一件事情，说你有绕跑市长，所以怎么去讲这件事情，他就讲说。大家放心，如果我选上高雄市长了，我会在高雄上班，这个就叫南北平衡。好，这又诉诸情感，但这一次用的效果有没有像在十一月二十四号以前用的效果这么好？对，我个人是非常的存疑。如果按照总统的想法了哈，我不是说韩国瑜，说任何一个总统想法，在哪里上班代表他对区域平衡的重视的话，那全台湾总共有二十二个县市，那我建议每一个县市要轮流上班一个月啊。你当总统，你不能只有、你当总统，你不能只有照顾高雄啊。对啊，你不能说高雄上班叫南北平衡啊，那你要在台东上班啊，因为台东也很重，非常重要啊。那你在台东要上班，而且台东应该上班三个月才对，因为台东向来长期以来都被中央非常冷落啊。那离岛澎湖也要比照三个月，那金门马祖要比照三个月。那我看有一天他轮到台北的时候，台北街道有看到说，这两边是闽西是三民党，他说这总统啦啊，原来他离开台北太久了。对，所以我觉得一个首长你要把施政做好，把国政用好非常重要，但是跟你上班在哪里，我相信只要愿意思考的选民都认为这个绝对不是重点。而且对韩市长来讲，你现在一直讲说你当选总统之后你要怎么南北平衡什么等等，坦白讲那个叫天边的彩霞。你现在你不能讲将来了，你现在就是高雄市的市长啊，你可以把你现在好，就算高雄市的资源有限，但是他一年我相信也应该有一两千亿的预算，你可以发挥的地方还是非常多。好，就算你把很多你做不到都推给中央，但你有时候地方你总是可以自己做到嘛。那你天边的彩霞先放在一边，你路边你手边可做得到的，你手边所做到可以做得到，你至少要表现出给高雄市民来看嘛。对，不能只有讲说高雄发大财，我要愿意在这上班，也许会有效啦。但是我相信选民如果愿意思考的话，他这个效果是会大大的打折扣。其实我觉得对韩市长这一连串以来，从他当选到现在五个月的时间，包括他在议会的表现，包括他在提出了很多的他没有办法去实现的诺言，其实我想起了一个典故啦。我想一个典故，这个德国的大文豪歌德，他写了一部非常有名的文学巨著叫《浮士德》。它里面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记载，就是对浮士德，他因为博学多闻，但是他跟魔鬼打交道，他想要获取更多的智慧学问等等。他跟他的一个小爱人叫葛丽钦，两个人在谈情说爱的时候，那葛丽钦非常的仰慕浮士德的学问，还有他翩翩的风度。但是他们有两个人有一件事情是水火不容的，什么叫？因为葛丽钦这个少女，她有坚定的宗教信仰，那浮士德没有。所以他即便他非常敬仰他，但是有一天他在花园的时候，他还是问浮士德的一件事情，说：“好吧，现在你说吧，你怎么看宗教这一件事情？”他不再回避的，他应该要把这件事提出给浮士德，要浮士德来回答。所以这个葛丽钦的问题，这个就变成德国的专有名词，就是表示一种专业在道德上的、责任上的或者两难上，你必须要去面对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在今天重点不是韩国瑜讲了些什么话，而是所有的你曾经那么热烈支持韩国瑜的朋友们，你也许曾经在过去那很长一段时间里面，你为他所提出来的那种口号，你让你觉得非常的向往，或者他表现出来的非跟以前的政治人物不一样的那种肢体语言，你非常的向往。但是现在是时候到了。你也必须对他提出一个葛丽钦的问题，你现在应该好好的来问韩国瑜，你现在说吧，你现在到底为高雄做了些什么事情？
对，你现在说吧，你曾经答应我们的高雄人口要从278万成长到500万，现在到底成长了多少？你现在说吧，你说高雄要发大财，到底是哪几个人已经开始发大财，或者那个具体的数字在哪里？你现在说吧，你说你不会成为一个绕跑的市长，难道你要承诺，如果有一天你当总统在高雄市上班，那个就叫你对高雄市民的承诺吗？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是一个选举激情总是会过去的啦。那我觉得每一个选民，每一个关心台湾前途的人，都要对任何一个政治人物提出蛤蜊青的问题啊。就是选举的过程，大家非常的激情高昂。他韩国瑜市长所提出来的，货进来人出去，高雄发大财，高雄成为全台湾首富，确实在那段时间里面掀起了一股势不可挡的风潮。但是现在这个时候了，韩国瑜绝对不能讲，他现在我们在写作文的话，韩国瑜不能讲说，如果有一天我怎么样的话，我会把高雄建设成什么样的美丽都市，他不能再有一天了啦。他这个有一天其实已经进行5个月了，他从去年的12月20号已经就任了，所以高雄是在他所看到的又老又穷，所看到的任何的问题，他现在当然都有能力去改变他。他不应该再跟高雄市民讲说，这个台湾如果好，高雄一定会更好。这个当然是台湾好，每一个县市都会好，都有可能会变好。但是你不能把这一件事情，你高雄所面对的问题，又把它推脱到这里。不要忘记了，当他提出了一个非对高雄经济发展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策，叫做自金区。但是黄捷议员没有任何刁难，他在实行他议员权利的时候，他问他，而且是给，其实我认为是做球给他。他要给他一个机会，给他时间，说市长，请你把你的自金区的轮廓规划，用这个时间跟高雄市民来说明一下。从头到尾，我们只有看到他说高雄发大财，他说是被刻意剪接的啊，所以我以后都讲高雄发大财，让你们好好剪。其实我认为就是说，一个这么样重大的政策里面，当然选民市议员不是要叫你去回答说继续米移的各项的细节，对，而是你这么重要的一个政策。我常举例啦，就是说你现在的政策，如果说你是要在比如讲啊，这个高雄的原本的轻轨，现在高雄市政府认为之前那个规划不好，所以可能要废除，或者是要规划一个新的动线，那你可能没有办法背出每一个要停站的站名，跟他们站跟站之间的距离多长，对，时间要开多久，但是你总可以说得出来说为什么我们现在要做这样的改变嘛？你可能要说出来说啊，因为人口已经移动了。原本从东边移动到西边，所以西边人口比较密集，它经济效益比较高，或者是一个这边有学校，我们就是这样对学生的就学会比较好，这边有工厂，然后对上班的人比较方便等等，你总可以说出一个轮廓出来嘛。同样的道理，自金区也是这个道理啊。所以我觉得从现在我们看到啊，韩市长他的整个民调呈现，虽然他还是领先的状态，但是他从他的网络上的正面的声量下降，还有支持度的下降，我相信他其实他自己也感受到这种的压力跟危机了，所以他在昨天接受专访的时候，他抛出这个议题两大主轴嘛。第一个，他其实接近100%的表示出来说，他愿意接受征召，对，我要选总统了，他要选总统了，对不对啊？第二个，他要去除高雄市民对他说是不是绕跑市长这件事情的疑虑跟质疑，就是说啊，我如果当选的话，会在高雄市来上班，这会不会太便宜形式的回答？所以我认为，包括我们刚刚每位来宾都提出来，就是说我觉得其实不要说可不可行这件事情了，其实这个相对他以前来讲，当然我们也认为说你这个是信口开河，不要忘记了你跟我们谈的，我刚讲的10码、石油、赌马、爱情摩天轮、F1 赛车、500万人口、阿诺斯瓦辛格、医疗产业，还有漫威。哇，我举的，我举，但我有记下来了。我举的都是他对着全国的朋友所讲的啊，我请问一下，这哪一件事是被实现？网友整理出来洋洋洒洒的一大篇呢。所以我认为昨天也许他达到初步的目的，第一个表达他要参选，如果他将来有一天真的参选，不会被觉得突兀了。第二个，他要降低他是不是绕跑市长这一件事情的质疑。但是我认为大家还是要对韩国瑜，特别是高雄市的选民，而且重要的是，你之前曾经非常热烈的，因为他的口号来支持他的。那你针对他这5个月来，要
就像那个葛丽青少女一样，要对他提出一个葛丽青的问题。韩市长，你到底为这五个月来，你都为高雄市做了些什么事情？不过，学伟，当这个外界质疑说你要当落跑市长的时候，哦，我在高雄办公不就好了吗？这一种的回答会不会一种太廉价式的回答？而且坦白讲，你看他最近在市议会的表现，难道说他不知道自从上一次被这个市议员黄杰质询之后，那他的频频跳针已经让他的民调下滑了吗？韩国瑜会不知道吗？可是呢，他的这个措施哦，不是只拿一个大平板哎，他开始跟这些绿营的议员杠上。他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一个动作？而且你看到连这个议长都站出来帮他护航，这是一种什么样的氛围？是不是真的像某些这个媒体名嘴讲的，其实他已经把高雄市议会当做一个总统大选的战场？韩国瑜现在最大的问题是这样，你说你现在在市议会在这个地方的话，你有发现他一直跳针，一直跳针，一直跳针？对，你从头到尾到现在没有一个高雄市的市政规划远景。对对啊，你之前讲啊，这些都啊，刘委嘛讲啊，那个网络民调一大堆，我那个倒背如流，我是背不出来啊。可是我说实在话，他今天就是因为配合他这个市政质询这个时间的话，啊，所以他趁这个机会公话被酸中痛啊，他第一次松口啊，以前都那么那么避嫌避嫌，陷阱陷阱，这一次是他正式讲出来说我要征召嘛，被征召嘛，对不 对？那我就把这个高雄市议会当作是一个什么练习场。对不对？他要把他挑高起来，就是蓝绿对决，而且他对绿色的议员有没有？就是民进党的议员或者其他党派议员，哎，他不假辞色呢。对，哎，讲什么你问这问题啊？那无水准啊！连那个许坤元都跳出来帮他打了，对不对？对。那当然说帮他打的话，哎，有这种意味在，就是说我趁这个高雄市议会，就是让你蓝绿冲突开始起来嘛，当作一个引火点嘛。因为我如果要选总统了，未来要面对的是整个全台湾的所有的绿营的那个。的那个支持者啊，或者他们那个政府啊，不过我说实在话哈，这看起来高雄市议会里面还是有埋伏很多韩粉啊，对不对哈？哦，哎，对对，我说实在，韩粉分很多种啊，有那个理性的韩粉啊，对不对？对，像许顺梅就是理性韩粉啊，对不对？也有那种，也有那种信徒啊，哦，对啊，那个王义雄议员，咱都要看了，我起立拍拍手鼓掌，还有很信徒，那个几句信徒哈，那东西膜拜啊，对不对？那也有那种假韩粉是不理性的嘛，CK 变变狗一块呢，所以这个假韩粉是不是趁着我刚才一直强调说可以趁这个机会把它揪出来了，那揪出来之后你是整，你如果真的要攻大位的话，说实在，大家都在讲真韩粉也是粉啊，假韩粉也是粉啊，粉是没有理性的啊，对，所以你要怎么趁这个机会要把这个粉剃一剃啊，该在这边给作乱的吼，你应该趁这个机会把它剃掉，那韩粉才能够凝聚起来啊，不然变韩粉都变成沉默效应，那我们跟他讲。我哪共的共二韩粉都不理性这样，所以是不是韩粉就慢慢就散掉？所以他趁这个机会，他看到这个支持度，哎，我是比较纳闷的一点是说，他跟赖清德竟然已经几乎是平手了呢。已经是平手了，其实照民调了。对啊，这看起来已经是平手了，误差范围很近嘛。可是赖清德，我不知道韩国瑜会不会看到这个，他让他松一口气啊？啊，因为民进党党内的那个初选制度，这样看起来是赖清德是要打包了，啊，哦，对不对？所以说，哎，你跟他 PK 平手也被打包啊，所以嘛，所以我就觉得说，韩国瑜啊，其实韩国瑜最大的危机是在哪里，你知道吗？他口号讲太多，话讲太快，哎，今天我一直讲柯比也叫一个嘴害死，现在叫害死是韩国瑜，他真的会被他那只嘴害死，对不对？他以前讲了那么多口号，哎，你现在要选总统的人，哎，别在。你那个时候选高雄市长，对不对？你喊了很多口号，对不对？你是许人民一个梦想跟未来啊，对啊，所以人家吃你这一套啊，对不对？你说梦想哦，有梦最美嘛，阿扁以前不是常讲，所以人家觉得说你有梦想，可是当了你当到那个位置之后，你拿到了那个位置之后，你没再继续发梦啊，对不对？我台湾的梦更多，你是不是一直用梦来骗我们这样？所以就觉得说，像刚我们谈到说最近很热的议题，就是美中贸易大战的话，很多台商要回流。啊，你高雄市政府有没有准备要招商？有没有准备说我要吸一些来这边？你以前就像韩国那个郭台铭笑你的，你买一卖一货柜的巴勒能赚多少钱？啊，你这个时阵你大家要台商，你怎样要回流啊？你有没有规划好？有没有做一些东西说，哎，进来进来，我们高雄投资环境美满，哎，重工业区叠加嘛？我可以帮你回答，自贸区高雄发大财。哎呀，别在底底讲自贸区这个。人家就讲说自贸区是一个过时的概念嘛，对不对？你把台商抓回来，在高雄这边，如果在这边投资，能够让他们在这边设厂的话，哎，他那个高附加价值的东西，真的是比你卖芭乐卖
几货柜都还有，而且他是在这边工厂是不会倒的，不会因为台风来之后这个今年那个产值就少一点嘛，对不对？对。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今天哦，而且我发现说那个韩国瑜是不是有点在学杜特地啊？哦，六款。学要学得像，对啦，我就我的重点就是说你根本学不像嘛，对不对？哎、欸，杜特地选菲律宾总统，他为什么支持度一直维持这么高？他从头到尾只有一个政策、欸，哎，他的政策是什么？他说我要让整个菲律宾变成每个地方都是变成纳卯市啊。纳卯市是什么？是杜特地的家乡嘛？他在那个地方，哎、欸，你看纳卯市现在是整个菲律宾最清廉、最干净、最进步的城市啊，所以他就讲说我要把这个纳卯市的概念跟经验弄到整个菲律宾，所以你呢？啊，你现在呢？你不能够，哎，我没有政绩啊，没有什么东西啊，你就每天说我要继续发大财，继续发梦，继续发梦。啊，你民望够较久，你嘛写醒来，对不对？睡美人亏得久嘛写醒啊，对不对？你以为老百姓真的好那么催眠吗？说实在话，现在这个支持度看出来就是你韩国瑜最大的危机啦。而且说实在话，你现在是腹背受敌，民进党一直在拱你，一直打你，对不对？请全党之力在打你的话，因为他把你当作打出头鸟啊。那你后面呢？说实在话，现在是一个分散的国民党，哎，分裂的国民党呢。现在国民党立三头各据，哎，所以就觉得说你韩国瑜，而且他说实在话，你最近的脾气哦，说实在话，你今天要争大位的人哦，真的要沉得住气，要喜怒不形于色。你不觉得他是故意的哦？你觉得他是真的动怒了？他是有动怒啊，因为他没得发泄啊，一个人在党内里面被人家当企鹅，给用糟蹋，给用背后开枪，给用拉刀。啊，天外靠公正讲，伊即马也无，他还没有选总统，宣布选总统之前，啊，大家都共议啊，对不对？都把他当假想敌啊。他这辈子活到现在，什么时候被人家修理过这么惨？对不对？啊，当然会动怒嘛。啊，动怒问题是你在议会里面，虽然你要人力对决的话，可是你要转换一下行径嘛，四两拨千斤，笑笑对待就好。讲真正，你讲真，你安尼讲吼，干那要哇发大财，高雄发大财安尼讲，啊，大家弟弟给你剪接，弟弟给你奉上。我讲真正，真正大家都看，我就跟你讲，从刚才讲说韩粉还是有理性的，很多理性的韩粉看你安尼哦，我讲真正一定会糟了了，糟了，所以你的民调才会这样掉下来，就是因为你的质询、你的背询没有做到，说实在话，认真工作嘛。嗯，实际那你怎么看哦？韩国瑜在议会哦，他是不是真的在刻意塑造一种蓝绿对决的氛围，还是他真的只是纯粹像学伟讲的，我只是发泄我动怒而已？但是从民调上来看哦，其实不管英也好，赖也好，跟韩国瑜的这个距离都已经拉近非常多，而且英其实追赶的非常的快哦。那可是呢，如果说加入柯文哲的话呢，哎，韩国瑜就是稳坐第一名的这个宝座哦。你怎么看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啊？尤其是韩国瑜在这个份民调当中，在国民党内自己的支持度掉了11%哦。那另外还掉，你觉得还掉了哪些？选举其实是动态的啦，就是韩国瑜他最近这一段时间的表现，的确是他民调不管是在党内或者是在跟对手对决的时候，他的民调都不像过去那么的亮眼。嗯，我记得他当时一开始这个被拱出来的时候，他的民调是50%哎。是50%这么惊人的数字、啊、对，那的确是跟他最近这一段期间的表现有关，就是说他对于高雄市政的不熟悉、不了解，以及有一些耍赖、耍小孩子脾气，就是有一点像小孩子吵架一样，你让我像小学生，那我就像个小学生，高雄发大财，高雄发大财，就是赌气，那这些都不是一个成熟的政治人物会做出来的事情，更何况因为现在网民乡民就真的速度非常的快，嗯，当韩国瑜在议会的表现是这个样子的时候，立刻网乡民就拿出其他县市，就拿他旁边屏东县市的潘孟安拿来做对比，你看看人家潘孟安，巨细靡遗到哪一条路的水沟他都有没有清他都知道，知道，也就是说他对于市政的、对于县政的了解熟悉程度。不管是潘孟安或者是这个郑文灿，都比就拿出来，如果跟你韩国瑜做对比的话，你韩国瑜真的对高雄不了解啦。那他这种有点像小孩子耍赖耍脾气的态度，当然不会是我们大家对于一般成熟的政治人物会出现的表现。我觉得这些难免都会造成他民调上面的劣势。嗯，可是我会认为，其实韩国瑜是有策略的，也就是说他应该是意识到自己的这些弱项，
所以他必须用政治来作为他的保护。怎么样子的政治对他来说才有保护？就是塑造蓝绿对决，我就有马上会有政治一圈的这个蓝营支持者会成为我的护卫队，对，这些就是我的保护色力量。他始终在创造二元对立的概念，在国民党内创造的是庶民跟权贵之间的对立，对，他占大多数，因为大多数人是庶民啊。对，在党外他采取的是蓝绿二元对立的对决局面，这都会使他有利啊，他都会站在一个比现状更有利的位置。当你用政治用蓝绿来解释这一切行为的时候，真正重要的问题，高雄市政的问题，就没有人要讨论了啊，所有的事情都会被简化成啊，因为是民进党的啦，嘿，林志宏有没有？民进党的啦，东马是因为蓝绿对决，所以韩国瑜在访问的时候，他也特别强调说，有谁像我一样？我都被黑了两年多了，这个历史上从来没有人像我这个样子，一直被这个，我从每个月被黑变成每个礼拜，现在变成天天被黑，对，每分钟。也就是说，他不断的在塑造出一种，因为我是国民党，我是蓝营，所以这些打我的都是出于政治。而不是因为我对于高雄市政的不了解，他就回避掉了这个问题。我认为这是他的策略。这件事情，他对付国民党内初选其他对手是这样，他面对总统大选，面对民进党，他也是用这一招啦。这一招还有效吗？他可能认为有效，可是如果回过头来，啊，你当初讲的经济一百，政治零分呢？怎么现在通通都变成政治一百分？大家要看到的是经济一百啊，那你经济一百都还没有实现的时候，你就一直在那边跟我政治，我会觉得他光这一点，不管他用什么样子的方式安抚高雄人啦，用情感面诉诸这种啊，我会在这边上班，我会在这边出现，你们仍然常常会看得到我。我觉得用这种方式来作为这个说服吼，力道都不够，因为真实的状况对高雄人来说。你就是走了，你就是明明在这个位置上，可是你却希望跳到另外一个更大的位置上面，就是吃碗内看碗外，就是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无可避免，他始终会被这样子的状况给困扰住了。不过除了盛美你怎么看哦？韩国瑜这个民调，以他现在下滑的速度来看，他还救得回来吗？除了他在这个市议会生气就有用吗？就能够弥补他的这个回答空洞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吗？另外就是，你看哦，他的话真的是都可以信口开河，将来真的没有诚信的问题吗？韩国瑜说美国漫威要把韩流改编成漫画，结果网友去查根本没有，而且这家漫威公司说我们对这个事情完全不知情啊，更不要讲之前代言高雄多少的空包蛋，所以。韩国瑜如果以这种姿态，他之前选高雄市长也许可以过关哦。但如果他现在要选总统，这样过得了关吗？我先讲一下，就是这个漫威这个事件，因为就是我们在讨论的这个当下下午的时候，因为韩国瑜跟这个大卫马丁他们有一起出来这个开记者会。昨天因为韩国瑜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当然就兴致勃勃也很开心，他说漫威欣赏他的故事，所以要改编他的故事。那因为他这个话一说出口，我记得当时访问他的主持人还一直跟他确认说。是漫威吗？他就说对啊，漫威，然后还提了钢铁侠之类的。那因为记者去查之后就发现你不是嘛，因为大卫马丁的 AAE 这个公司并不是漫威，而且漫威台湾的这个公司马上就打脸说没有这件事情。但是我们先讲一下前因后果。下午他们开记者会的时候是这样讲的，就是说大卫马丁曾经是漫威的成员，没有错嘛，漫威有很多的英雄，这些原创是他们公司制作，没有错嘛，现在就差一个钱这个字嘛，对不对？好，那韩国瑜的解释是说，是啦，我也没有搞清楚这个大卫马丁的 AAE 跟漫威是垂直整合还是水平整合，反正我们也听不懂。好，但是有一点是事实，是大卫马丁说他的确想把韩国瑜的故事做成他原创漫画里面的主角。那为什么大家都不想听这些解释？大家一听，天哪，这就是蝴蝶效应，就烧出去了，对不对？就开始一直大骂说，我不知道这两个字能不能讲，就是说你还钢铁侠了，你根本就胡烂侠，你知道吗？就大骂。
一直骂骂。我觉得这些事情真的韩国瑜自己本身以及他的团队自己要负责任、嗯、为什么？是因为前面有太多解释不清楚的事情。我自己跑影剧我都知道阿诺这是怎么回事啊，怎么会这么快就把他讲出去、啊、之后又圆不回来。对，邓紫棋也是、嗯、更何况不合作也就算了，那你团队里面人不需要去批评人家，就是说你这整个团队在面对你的代言人或在对外事件的处理上的方式很粗糙。对，这件事也是啊，漫威如果你再细一点、哦要跟这个市长稍微解释一下，或者是稍微拉一下车子，因为王浅秋后来有解释啊，对了，他只是这个 AAE 是这个前哈漫威公司、啊，大家已经不听了，完全不听、嗯，那你也不能怪大家一直亏你，是因为你前面有这么多这么多的事情，会造成大家对你印象很不好。那我话说回来，的确啦。韩国瑜哦，有这么多这个事件，你看大家信手拈来都一堆，我不用背，我也知道什么爱情摩天轮啊、赌马啊、太平岛啊之类，连太平岛这个事情，今天有人去问马英九，你知道马英九说什么？说什么？他说呢，韩市长应该是现在在忙着质询，不用再讨论太平岛，大家都知道要先打他一枪质询的事情。那话说回来，就是说。刚刚其实委员提到一件事情、哦嗯、就是因为韩国瑜之前有关这个高雄的民众能不能在他选上之后增加到500万人嘛，500万这个数字，他其实有解释，现在都没有人要听了。Uh-huh. 因为有人问他说，他说什么500万啊，一下子增加到500万，那是魔术师做的，我不是魔术师。Oh. 那我必须讲哈、哦，韩市长，你不是大魔术师。可是你也是大梦想家，因为目前为止这些东西，我只能讲，就停留在很多都是梦想。对。但话说回来哈，刚刚委员讲那句话，我觉得的确，我也常想那句话。他为什么一直要执着在天边的彩霞？你知道为什么吗？我会告诉你，因为他脚边都没有玫瑰，他脚边都石头。我必须小小讲一下，你说高雄市议会，我之前有称赞过黄杰，因为明天听说黄杰又轮到他了。我说过嘛，我觉得黄杰表现得很好，对，人家是有准备，但不是每一个在野党的议员，他们都是这样去问的。有很多议员问的问题，我真的也觉得是百万小学堂了，但那不管，因为正常。我觉得比较不正常是国民党的议员呢，你们怎么回事啊？我的意思是说。如果你们觉得市长没有时间做准备，你们可以先提库给市长都没有问题。对呀、啊，让他背嘛。但真的不需要起来拍拍手，然后先提起立鼓掌嘞。101分，你们也知道，你们讲这话，大家就会觉得你这样是反酸了韩国瑜。对。所以我就说他们还有脚边的玫瑰，这都一堆石头，看了就生气。对。猪队友一堆。我最后小小讲一件事情，我很在乎细节。有关于馆长哈，因为这一阵子他的馆长说我再支持韩国瑜就天地不容了。但是各位，你们也都只有看到天地不容这四个字，大家各有解读。有些人会觉得啊，对了，你韩国瑜骂你就是被他骂啊。韩粉会觉得啊，你馆长怎样？这都不是我要评论的。我只小小讲一件事，人家馆长有讲，他说选后他捐给3个县市就是50万，你要寄谢卡给人家也是感谢状。对，台北市第一时间就寄了。其实馆长的意思是说啊，为什么高雄都没有寄啊？后来高雄市政府记者问哦，对，马上高雄市政府说有啦，在寄出的路上。嗯哼，那大家会觉得这小事，这是大事。哦，为什么？因为有馆长的意思是说3个县市，为什么你高雄在喊班？这一个钱捐出去了，一个感谢状。我的意思说，有的时候这些事情跟邓紫棋跟所有事情都一样。就你高雄市政府团队是怎么回事？你可以做得更细一点。他说我捐给台北市，人家台北市政府马上就给我了。那为什么你做不到？是因为高雄比较远，对不对？是这样嘛？哈，谁信啦？好，所以我还是认为，就你就是有错啦，有错，我认为就是要改啦。能不能？因为你这种。这个感谢状晚了一天，好，我相信馆长对你的炮轰不会只有一天，所以真的是自己要检讨了。嗯哼，那习近简短做个结论一下，你觉得韩国瑜的民调救得回来吗？先讲感谢状哈。今天台北市不管谁当市长，感谢状一定都会立刻送到。
因为台北市的文官体制跟我们所有的制度是最上轨道的。哦，不管是不是柯文哲当市长，这个我有把握。那我也坦白讲哦，韩国瑜跟他的团队不是靠市长一个人在那边冲冲冲就可以解决问题的。尤其他是一个新上任的市长，他的团队还在磨合的过程当中，怎么样在最短的时间之内跟团队建立起默契，上紧发条，这是非常重要的。以我过去在市议会十几年的经验，你今天不管是在野党或执政党的议员质询，说实在话，所有的局处首长跟府会联络人，至少对于议员想质询的议题，多多少都有点掌握。有些时候或许不是百分之百，但是七八十绝对跑不掉。有些议员他会刻意给你一些假的讯息，然后自己去准备一些要突袭你的题目，那无可厚非。对，重点是他问的有没有内容，跟市政有没有相关，有没有攸关市民的福祉，这个是议员自己要去接受检验的。可是你不可能说一个题目问出来，市长或是他的主要的幕僚毫无所悉，或是完全被突袭的状态，这就表示他的幕僚团队在准备上面，一方面要不然就是轻忽，要不然就是准备的不够到位。那我觉得这个是韩市长跟他的团队必须要检讨的部分。但是话说回来哦，我觉得大家在问，包括刚刚刘委员问说，在福士德里面到底是不是那些支持韩国瑜的人要问他一个问题，你到底做了些什么？我说句不客气比较直白的话，从去年12月25号我们同时上职的这么多20几位县市首长，至少透过媒体的曝光，我们知道韩市长这4-5个月在做些什么。我承认他有些话也许开了支票没有兑现跳票了，但是我想绝大多数高雄市民都知道市长在拼什么。他去了新马，他去了对岸，他去了美国，他招了商，他卖了很多农产品，但是有没有实质的成果？有。相较于很多其他县市首长做了什么，你去问他们的县市民知不知道他们的首长做了什么，我相信很多人是打问号的，或者是空白的。他不知道不代表他没做，我必须这样讲哦。也许很多县市首长也是很认真，可是没有媒体曝光。那我必须讲，至少韩国瑜成功翻转了台湾的媒体生态，他让所有的目光集中在高雄。而目光集中的结果也吸引了来自于海内外各样的商机存在，这个是韩国瑜所做到，我想即便反对他的人都不可否认的事情。他有跳票，有浮夸的地方，有讲话比较碰空的地方，这个我们都事实。作为一个市长跟他的团队，讲话必须更加精准，这个是大家必须要接受的。所以我觉得韩市长很多努力的空间，我们也希望他做的事情能够更符合市民的期待。好，另外呢，跟大家荷包息息相关哦，就是美中贸易大战持续升温哦。中国在周一的时候呢，决定对于美国呢也要采取报复性的这个关税来进行反制哦。果然呢，让这个美国的股市呢今天遭到了血洗，道琼工业指数呢一口气呢就狂跌了超过600点以上哦。只是呢，夹在这个两强的中间呢，未来台湾的定位到底在哪里？我们能不能够在这一次的大战当中杀出一条血路？在这段的讨论呢，我们首先欢迎台师大政研所教授范世平教授呢加入我们讨论的行列哦。可是呢，关于这个美中贸易大战这一点呢，我们就要请教一下这个蔡总了哈。在这个两强相争都不惜两败俱伤的这个情况之下哈，中国现在采取这样的一个动作，到底能不能够扳回一城？好，这个又起出一张嘴很容易了，对，但拿钱出来买股票。欸、真的要深思熟虑了哈、哦，所以我们觉得股汇市哈、哦，一向比我们看到的消息面呢更加的深入啊、哦。那的确呢，你报复我，我报复你。上个礼拜五呢，5月10号，美国啊2000亿啊，中国的产品呢惩罚的关税呢提高到25%。中国呢在昨天说不甘示弱，我、啊、回敬你600亿美金。那台股夹在两强之中啊。昨天已经跌了150点了，上个礼拜跌了400点，今天一开盘，哇，股民啊带着两副心脏还是不够用啊，好、哦，一开盘就跌了200点，对，但最后我告诉大家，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好、哦，只有跌30点，跌了以后回涨，一定有内幕嘛，对呀、啊，听到什么风声呢？什么风声？我们俩这一次啊，跟各位报告，原来中美贸易战打到了2020年美国总统的大选，嗯哼，为什么？已经谈得差不多了，就差那一下子就要签协议了。对，好、哦，但是呢，有人讲说，中国啊，川习近平压这个人，这个人就是啊，拜登啊，奥巴马任内的副总统，现在出马角逐民主党2020年总统候选人。嗯哼，哇，有点像台湾一样，对，人选你都想不到啊、哦。那这个川普就很不爽，你中国啊压这个拜登。好，把中美贸易战本来就要谈好，一直把它延到、啊、明年的11月，美国的大选，最好是拜登的选上了以后呢，欸、我们连一个协议都不算了，对不对？对，好，想得美啊，把它想得美啊，所以川普又说不行啊，
好，我就要给你啊，来2000亿，剩下还有哦，还有3000亿哦，好，我一并要给你课，好，所以呢，中国啊，现在是不是压拜登，是不是来干扰这个川普连任之路呢？对，的确有，你看哦，这一次啊，热腾腾的600亿美元的这个啊报复啊清单，哎，你现在5月14啊，对，啊，为什么6月1号才开始实施？对啊，还有半个月啊，保留一个弹性嘛，大家后来瞧嘛。你只要够硬的话，哈，即日起实施。我现在宣布，马上实施。对，哎，川普就这样哦。对，川普上个礼拜五就实施了。对啊，啊，你还拖半个月干什么？对，哦，这里有内幕。再过来一看，哎呦，这个清单怎么啊？感觉美国是农业大国啊，怎么惩罚的都是美国的那些农产品呢？啊，那个美牛啊，羊啊，猪啊。对啊，哈，农产品。嗯，哎。但是大家不要忘了，上一次啊，川普如何赢希拉蕊？赢在中西部的农业州。原来中国表面强硬出这一招，里面啊三大玄机，这摆明什么？要影响美国的总统选举，影响选举之后，能不能让中美贸易战的战火对中国有利？哦吼。有可能吗？因为在这段时间，其实也传说，其实川普祭出这些措施之后，确实也让这个美国的这个失业率已经开始回升了，已经提供了不少的就业机会。中国这么做有用吗？对啊，当然，这个是中国一厢情愿嘛。对，好，但是呢，哎，老实讲，美国的选民还是有很多人不满川普啦。原来中国表面强硬。出这一招，里面啊三大玄机，这摆明什么？要影响美国的总统选举，影响选举之后，能不能让中美贸易战的战火对中国有利？哦吼。有可能吗？因为在这段时间，其实也传说，其实川普祭出这些措施之后，确实也让这个美国的这个失业率已经开始回升了，已经提供了不少的就业机会。中国这么做有用吗？对啊，当然，这个是中国一厢情愿嘛。对，好，但是呢。哎，老实讲，美国的选民还是有很多人不满川普啦。对，川普也许在财经这个部分、中美贸易战的部分呢、他做得不错，但是很多其他的地方啊，哎，选民不会只看你财经的表现嘛。所以呢，中美贸易战呢、决战的时间6月底，为什么在东京集团体？我们不要忘了哦，中国常常会这样表面强硬，事实上就换了软。今天我看到大陆官方的还放话啊。谈可以，打奉陪，哦，欺负了哈，妄想，哇，讲得好硬啊！对，但是呢，偷偷的可能要换软姿态了。所以G206月28、29号的话呢，哎、这个习近平跟川普呢，习川会，对，啊，会不会举行？会不会谈？那还有一个多月。对，但是啊，我们来看一下哈，台湾的角色，我觉得这很重要。为什么？中美贸易战这个影响太大了，台湾啊这个最重要的这个市场都在这两个。我们现在也在国内来准备了这个大选。其实呢，这一些潜在的候选人，能不能展现说，在这个时刻，我最有能力来处理这些变化，因应这些变化。比如我举个例子，川普不是讲剩下有3000多亿美元的产品吗？对，有一个东西 ，iPhone。没想到川这个中美贸易战最后打到一只手机。那我们知道 iPhone 是美国最大的品牌，对，那美国就靠这个 iPhone 在赚钱，所以川普呢最后啊不得已才打这张牌，一打了以后两败俱伤，但是我告诉你，死的最伤的是谁？都还不是中国跟美国，台湾死的最惨是台湾。台湾，我跟各位讲，2018年的数字，苹果 iPhone 全球前200大。就生意接他们订单接最多的200大的供应商，台湾占最多46家，对，然后中国41家，日本38家。但我告诉我们的观众，中国跟日本的经济规模，我们的很多倍，对，所以这只手机砸坏了，他们影响的不大。台湾呢，我们看一个数字，所有的苹果供应链营收1兆台币，哇，占我们 GDP 哦，我们 GDP 是17兆，对，占了多少？5%，这5%呢不去，我问大家，保二就保 GDP 二，今年本来说要保二，对，对不对？对，啊，现在呢，没修，保二都不可能，保一都有问题，
所以这个 iPhone 呢很重要，打到这个地方的话，我告诉大家，那个皮就绷紧。好，那我就问我们的潜在的总统候选人，谁能因应这个？谁能因这个？这个事情太严重了。好，那我们现在 ING 啊，那有好有坏，因为中美贸易战一打了以后，台商说哇受不了，25%我一年根本赚不到25%，我干脆回台湾生产。对，所以有一部分的厂房生产线回来台湾。好，现在当然蔡政府啊，这个是他最洋洋得意的。好，到上个礼拜为止，2800亿回来哦。对，我本来设定2000亿，现在还要超过了。然后呢，我今年把目标提高到5000亿哦，这可以创造2.7万个就业机会哦。这光是2800亿哦，你假如是5000亿的话，可能就变成50000人哦。哇，我们现在这个年轻人啊，哇，大家马上有希望了，有希望了。好，重点是，这很表面哦，这很表面。为什么？他现在是承诺回来，对，也申请了，但是你的5000没有解决好，你的人才没有培育好，因为这些很多的厂。那个工厂哦，都是需要那些工程师，高端的哦，高端的不是作业员哦。更重要的是，我们如何把它留住？我听到一个消息，为什么来回来那么多？你知道吗？因为回来了以后，他要向银行借钱的融资的利率几乎是零。我们是用国发基金，可能是国发基金去补贴，但是有一些不孝的厂商，就是本来在台湾的投资，一起把它包起来，说，哎，这个是算出来。所以本来在台湾的那些投资都包成了这个回台的投资，这样的话呢，等于是啊，来偷渡。好，所以这个部分呢、啊，我觉得也要啊严格的这个执行。但是能做好的话，你其实仔细想一想，中美贸易战打这个地方，台湾当然是受到影响。但是这个能做好的话，下一次我们一定可以站起来。不过蔡总，你觉得这个仗打到目前为止啊，中美贸易战如果这样持久战下去的话，你觉得谁比较有胜算？当然是美国、啊、你也觉得是美国、啊、为什么真正啊中美最大的差异是什么？你其实仔细想一想，中美贸易战打这个地方，台湾当然是受到影响，但是这个能做好的话，下一次我们一定可以站起来。不过蔡总，你觉得这个仗打到目前为止啊，中美贸易战如果这样持久战下去的话，你觉得谁比较有胜算？当然是美国、啊、你也觉得是美国、啊、为什么真正啊，中美最大的差异是什么？科技。科技。哎，因为打了以后，全部都是科技。中国取得科技，除了自己研发以外，有三个管道。外面呢、啊、挖人才，甚至偷。对。好、哦，第二个呢，海外的诟病的一些，现在这两个都没有办法进行了、第三个就是强制呢，外国的企业，像美国企业到中国去投资，一定要跟他们合作，而且要强制那个技术移转。所以现在这不同意的是在这一点，所以我告诉大家，中美最后打到什么基本面？对，美国的科技人才、科技的实力远胜中国，打到这个地方，当然是美国是赢。不过在台湾很多人都很担心说，天哪，如果接下来中美贸易的这个谈判呢，这个下一次的协商又失败的话呢，可能呢就像刚刚蔡总讲的，接下来美国呢就要针对3000多亿的这个中国商品再来这个课征更高的这个关税那这样的话 iPhone 可能一直要涨5000块啊，很多人都很关心这个问题了可是我要请教一下这个范教授了因为川普今天最新的说法是说他太有信心了，美国一定赢的，他说呢中国现在巴不得赶快来跟我协商啊，因为他如果再不跟我协商，那个企业啊都从中国大概都要流光光了。所以你怎么看川普的信心？川普当然明年要选总统了，他这个当然是经过精密的计算，就是当然这是七伤拳，对中国也伤，对美国也伤。可是总的来算起来，中国伤的比我重，那我而且我可以保障我在这个中美战争当中的一个胜利的姿态。对，因为我们知道，虽然川普很多政策民主党反对，可是唯独在中美贸易战，民主党是支持的哦。而且这是川普目前民调居高不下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哦。对，根据这个 IMF 国际货币基金，他们认为，如果这个中美的贸易战打了之后，对中国的 GDP 会降低大概1.5%，对美国会降低0.6%，所以看起来美国伤的比较小，几乎是中国的1/3左右，再加上就是最近以来，美国从去年到今年的股市可以说创下新高，对失业率创下新低，经济成长率创新高，所以它也会伤，可是它还可以不至于伤筋动骨。可是中国从去年以来的经济，我们看到发展是非常的糟糕的，所以这个伤的话，可能就会让中国感到是致命的危机。所以我觉得
习近平他看清楚了，他也不得不回应了，因为他一直强调我是厉害的我的国嘛，我是战狼二嘛，所以面临的中国2000亿美金的这个产品特价25%，中国只回应的是600亿。嗯哼，那为什么不2000亿呢？对啊，对，所以你看就是说，习近平是有回应，但是没有对等的回应，表示什么？他在学毛泽东在1945年到1949年的国共内战，打打谈谈，我也打，但是真的要谈。所以我刚才蔡总讲了，没错。其实他还是希望能够维持谈判，只是说我现在在面子上，我还是要打这个仗。可是我觉得习近平在这个中美贸易战，他太多地方错估形势了。对，第一个，他认为川普啊，就跟之前美国的历任总统一样，哎呀，反正我那个要这个要美国，我们跟美国买点飞机啦、波音啦、买大豆啦，买的啊，这些美国总统就不会生气了。对，可是川普不是，川普是一定要你跟我这个谈论清楚。而且我是要做根本性的解决。什么叫根本性解决？要做制度性解决，不是说买买飞机、买买东西就好了。我要介入你中国的政府，我要你修改法律，我要你制定一些法律，就是我要进入你的政府监督这些法律有没有执行，甚至我要进入到你中国的企业去看里面你有没有骗我的，因为他们对于中国过去的信用是非常失望的。我要你做经济改革，实质的经济改革。我现在是不但是经济，是政治改革，是制度改革。Uh-huh. 那如果你想想看，如果中国的法律是你美国叫我修什么修我就修，那我中国还是个国家吗？对。那请问一下，如果你今天中国进入到我政府里面来监督，那我还是个主权国家？ Uh-huh. 不是跟清朝末年一样丧权辱国吗？对。所以这个点是习近平不能接受的。你看之前中国美国进入到中国的中兴通信公司。因为他认为中兴通信有卖这些这个5G 的设备卖给伊朗等等，结果进去发觉哇不得了，不止中兴啊，连华为都有，所以他后来才因为顺藤摸瓜从中兴挖到华为。但是如果你今天也进了华为，进了阿里巴巴，也进了腾讯，你都美国进入这些大公司，那我不是中国的秘密全部被你知道了。所以这点来讲是习近平为什么到后来他不能够接受，但是没办法，现在川普就说好，你如果敢拖延，我就先下手为强，我在这个刘鹤要来美国谈判的前夕，我就先给你2000亿美元。那我接下来，你中国虽然暴富了，可是我还有另外一个大的东西在手上，就是3250亿美元的产品。我在这个刘鹤要来美国谈判的前夕，我就先给你2000亿美元。那我接下来，你中国虽然暴富了，可是我还有另外一个大的东西在手上，就是3250亿美元的产品，我可能会从目前的零关税再加上25%关税，所以我的棒子高高举起，就看你习近平你遵不遵守。那我刚刚讲过，习近平有很多误判，第一个误判刚刚讲过了，他以为川普会软；第二个，他以为川普只是啊买东西，就说不是；第三个，他本来想找他的亲信，就是王岐山来担任这个谈判的代表。王岐山是跟习近平一直以来就是可以说打贪腐的，两个人是好兄弟。王岐山在去年本来要退休，因为中共根据中共是这个7上8下，67岁啊还可以保留，68岁要退休。所以我们知道前年的时候中共是19大，他本来想让这个王岐山留任就不行，党内大佬都反对。后来怎么办？想那个变通方法，在去年的时候，中共这个13届全国人大让他回国当国家副主席，这已经是史无前例了，帮他开绿灯。为什么？因为他认为王岐山跟美国的金融界的关系很好。的确，过去王岐山他主管过银行，他跟美国的华尔街的那些人很熟。可是没想到王岐山根本是川普最讨厌的人。川普身边的经贸学经贸专家，像纳巴罗，他的外贸这个纳马罗，他是他的这个经贸顾问，还有他的美国的贸易代表，这个台办代表莱特海泽，都是跟华尔街那些老板是对干的。可是那个王岐山，他却是跟华尔街那些人搞在一起，什么这个高盛啊，高盛帮，所以就变成说，你找好不容易撇清了党内的这个反对，让王岐山担任国家副主席，可以成为跟美国谈判的对手，结果他去不了美国。王岐山到目前为止当了国家副主席，进不了美国大门，就表示川普身边的人是反对王岐山。对，那后来找了谁？找了他的中学101，北京101中学的同学刘鹤来担任谈判代表，因为他对王岐山很信赖，跟王岐山去不了，找一个他的从小的同学刘鹤。可是刘鹤懂不懂谈判呢？刘鹤其实你不能说他不懂经济，他是人民大学经济系的学士，也曾经当过中央财经领导小组的办公厅副主任，他是懂经济。可是而且他在哈佛大学留学过，英文也不错，可是
他谈判不是这么简单，因为我刚刚讲过，美国这次谈判不是要你买东西，是要从制度面、从法律面做改变。对，这个刘鹤就不行了。所以刘鹤他到了这个美国第一次谈，美国说你根本不懂谈判，你不懂国际的这个仲裁，你不懂的这些国际法，结果刘鹤可以说铩羽而归。所以这是他用人不明的地方。再来第四个，他误判，他以为川普会被吓大的。我们看到第一次川普给了中国是在2018年六月，前年六月，他给中国大陆500亿的美金的商品，苛征25%的关税，中国随即回击哦，这个认为说我要回击，其实那个川普会吓到，没有想到川普没有吓到，又第二次第二波也是在前年的9月17号，对，是2000亿美金的商品，这一出来，习近平不敢出手了，这个说哈一看就知道高下立判了，所以就被川普认破，看破你了嘛，你强硬只有一次，结果我比你更强硬，结果你就软下来了。对，所以我觉得习近平他的这种做法，第三个就是他川普不断的搞一招，就是叫做迅雷不及掩耳，包含这次这个刘鹤要去美国之前，我忽然把关税抬高了。那我们看到了，在上一次去年的12月1号，本来这个川普跟习近平要在这个阿根廷布宜诺斯艾利斯在基吞里会议上要见面，也是要谈这个贸易战的问题，因为习近平希望川普能够宽限，因为美国本来要进行第三波也是2500亿，希望宽限，结果还没有见面，两个人还没见面，当天早上孟晚舟，华为的执行长孟晚舟在加拿大被抓，对，等于说我就是给你当头棒喝，而孟晚舟当时在加拿大转机，他要去哪里，他就是要去阿根廷跟习近平会合，一起跟川普见面，等于我把你的队友先抓了起来，所以你看川普现在这每一招啊都是打蛇打在七寸上，而且打到一个谈判上，让对方感到震慑，我觉得这是川普发挥他一个企业家长期参与谈判的一个原因。好，那我必须要讲习近平为什么现在川普为什么习近平为什么忽然的改变，因为本来他们这都答应了吗，为什么忽然变卦呢，当然有很多原因，刚刚除了说期待美国可能有新的民主党当选之外啊，拜登之外，其实还有几个因素，就是第一个，在今年的4月26号，中国办了一个"一带一路"的高峰会，有37个国家的领导人来参加。习近平忽然觉得哇不得了，万般来朝啊，汉唐盛世，他忽然觉得有信心了。第二个，他的周边的幕僚告诉说，哎呀，这个非洲已经要崛起了，非洲的经济可能会超越美国，所以我们靠了"一带一路"，靠非洲就好了，我们可以不用管美国了。习近平讲了一句话，中美的贸易谈判所有的责任我来承担，一副很强硬的样子，就因为这样啊，再加上他觉得他现在不怕那个川普了，所以他就赶快改变这个策略，想要之前的答应的都不想兑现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川普要赶快2500亿美元，就是说你既然想食言而肥，你既然想要说一套做一套，我是不会答应的。可是中国境内不是有一股这个反习势力，现在也是寄望川普吗？这对习近平来讲是很大的压力吧？对，所以说我们知道，刚才我们也提到，在前一阵子中共的这个最高的决策单位啊，政治局常委会，据说有人给习近平拍桌子说，你在这个中美谈判搞得太烂了，你的好朋友刘鹤，你的同学也搞不定，就给他批评了啊。所以我觉得刚才为什么讲说习近平必须要600亿美元的反制呢？因为你如果不够强硬，人家说你太软弱。可是你如果太强硬，中国经济撑不下去。不过这个要请教赵好了。其实，在国内也有很多人忧心说，那接下来台山子这波当中，到底能不能够找到自己的出路，还是会受到很大的伤害吗？尤其刚刚这个蔡总有特别提到，就算有台商回流，现在确实回来的感觉上也蛮多的。可是呢，也有一些是鱼目混珠的。那政府尤其要你怎么去分别，这是一点。还有你能够提供给台商一个什么样的协助？你认为应该怎么做？我觉得面对中美贸易大战然后当然我们也有期待，当然也怕受到伤害。对，那这个期待来自于我觉得就是说过去这10-20年来我们台湾的低薪或者是就业率市场没有像以前那么旺盛蓬勃发展，几乎大家认为其实是跟我们主要的产业在过去这20几年来很大量的以外移啊，就是外移的当然以中国大陆为大宗啊，包括东南亚等等。对哦，所以如果因为中美大战，其实我觉得中美大战是加速
台原本在中国投资的台商，他把他的基地外移啦，对，就再一次的从中国大陆在外移，也许是台选择台湾，选择美国，会选择东南亚其他地方。对，为什么会这样的状况？我为什么会这样讲？就是说，因为之前台商选择把他们的生产的基地外移到中国大陆去，确实有很多客观的因素，对，包括也许在台湾的工资相对来讲，中国大陆提供比较便宜的薪资，比较宽松的法律，比如说把环保上比较宽松的法律，而且土地取得相对方便，对，而且他们给很多政策上的优惠嘛，补贴等等。好，不管怎么样，也许长远来看对这个产业不一定是好的，因为他们很多技术上可能被迫移转等等，对，但是那个当下在这二十几年那个当下，对我们来讲是可以解决，认为说他们在台湾的发展的一个面对一个突破的时候，他们选择去中国大陆嘛？对，好，但是当其实这几年来这些诱因已经都几乎不见，或者是相对以前来讲减少很多很多嘛？对，所以其实他们也我在想，就算没有中美大战的话，对一个产业来讲，其实他们也会思考说下一步他们是到底要留在中国大陆，还是要把他们生产基地再次的从中国大陆往外移。好，那中美大战当然加速发，让这件事情能够加速的发展。为什么？因为他们可能会被课以20%的关税嘛，所以迫使他们。而且这个当下，我们台湾政府蔡英文政府又提出了我们希望台商回流的一些补助优惠等等的相关鼓励的措施。对，所以当然是加快台商啊，现在往台湾移动。当然，蔡总刚讲的这一件事情呢，哈，我们也不会，你要有一个诱因，希望台商回来。那我不可讳言，政府你当然提出一些比较优惠奖励的措施，这是一定的哈。但是我们当然也要避免，啊，绝对要杜绝避免这里面有鱼目混珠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哈。我相信这个是我们一定要严格去要求政府的哈。但是我觉得在这里，我们当然一方面欢迎台商回来，但是我觉得台湾也走过这一二十年来，其实我们还是要面对产业转型的这样的一个挑战，所以我们欢迎台商来，但是有些产业可能不见得已经适合台湾了，比如说高污染的产业它可能不适合台湾了，在这个时候我们当然还是要做一些严格的把关，但是我觉得我们欢迎台商回来，但是如何让整体的除了提升了工作机会之外，让整体的这个就业市场的薪资能够往上提，我觉得政府也应该利用这个机会，把我们藏起来地心的问题能够往上提了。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在中美贸易大战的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看到的它的一个机会。那当然，政府跟民间大家一起要努力往这个方向走。对，那再问一下这个蔡总了哈，就你的了解，我们台商现在遇到最大的困境是什么？其实呢，上周我们也请这个台商啊来到我们节目里去谈一下啊，他有提到说，其实真正惨的是中小企业哦，你的大企业你要往外移是很容易的事情哦，你去外面找地什么，可是当这些中小企业回到台湾来说，包括土地的取得等等都是问题嘛。对，这个工业用地其实过去的这三年当中呢，其实已经涨了很多。对。那这一波回来以后，大家对这个工业用地的需求很强啊。那现在台湾到处各县市都有工业区、工业用地的，但是偏偏哦，太遥远的人家不会去啊。那比较近的，大家要的，哇，那个像台东也有工业区用地，对啊，大家来啊，对啊。但是像五股的话，新北的工业用地一坪有的到了百万呐，哦，但是呢，也有那个几万块没有人要。所以这个分配啊很不均匀嘛，所以政府如何哈，在一个比较这个供需紧俏的地方提供足够的工业用地？因为老实讲哦，我们的政府去查了以后，有好几家是囤积哦，囤积了几百公顷的工业用地，只买了哦，他放了这几年，他就要等这时候脱手，你应该叫他们释出了，看有什么样的相关的这个机制，让他们把土地释出。不过更重要，我觉得是什么样？人才培育啊，这个绝对哈，因为这一次不是只有这些5000亿啊，今年5000亿的台商潜回来，对，哦，我们希望潜回来以后，下一次能创造更强的一个新成长。人呐，你的人才在哪个地方？对不对？赶快啊，教育部啊，现在文化商都要强制在大学去修那个城市语言呐，因为下一个阶段的成长一定是什么呀 ？AI 嘛，人工智慧。啊，你这些人都没有 AI 的相关的这个机会，啊，这个经验的话，也没办法产业升级啊。而且这也是国内其实也许是产业转型的一个契机啦。对啊，就是说看来以后的这个。